姐妹们，朵子新出的冰茶系列经典甜度真的颜值赛高，这果冻感的马卡龙配色美死谁了，我不说，给你们挑了不能错过的五个颜色。我个人很喜欢05号色，这大大的硅胶刷头在嘴上真的很好刷，质地也轻薄的像水一样，不挑人，带点玫瑰调的无花果色，温柔又衬肤色。黄皮深唇的姐妹可以闭眼入，它这个系列的唇釉哈，添加了也不是那种传统的成膜剂，特别清透，特别亮，也不会糊嘴粘嘴，氧化之后也不发紫，结合了镜面唇釉和唇蜜两者的优点于一身。然后是这个02号色，这杏茶柚子色带了一丢很细密的金色细闪，这扑面而来的夏日清新元气感我真的服了，就是一个温柔清冷的伪素颜白开水色，不要太适合春夏，姐妹们就感觉特别的清爽。B10就是黄皮深沉的天菜色，鲜嫩多汁的红茶冻带了一丢橘棕调，不挑肤色，不挑季节，也不挑场合，谁涂都不出错。整脸看的话，反而会有一种贵气感，就是那种富家千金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个嘴巴水咚咚的，看起来真的很好亲。这个07号色也是带有这种小心机细闪的，嫩到头掉的蜜桃西湖色，又奶又玉的感脚，你是搭纯欲妆还是纯野妆都很合适，黄皮带妆涂也妥妥的好看。然后是09号色，厚涂是一个冰透浆果梅自动，会带一丢棕调，比薄涂好看很多，简直就是人间富贵花本花，红艳女团。